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第一个啊，耶稣就回答你要付代价，是不是啊？就像各位好像也付了代价啊，这么老远从中国过来啊，付了代价没有啊？应该付了嘛，非常大，我知道，哎，我了解的，嗯。好好，辛苦你了。嗯，好，第二位哈，来，他是以孝顺父母作为借口，对不对？啊，耶稣就知道这是借口了，因为根据犹太人的遗传，啊，孝敬父母好像是十诫里面讲的啊。但是如果先人去世哈，子女应该在家里面办后事啊，尽可能的。有家里的人过世，当天就要入殓下葬，而此人还在外面走动，可见这个父亲还活着啊。如果按犹太人的这个遗传来看，所以他知道这个人只是一个借口啊。那么第三位呢？就是我们讲的啊，我要跟从你，但容我去辞别我家里的人，对不对？耶稣就跟他说了。手扶着犁向后看的，不配进神的国。那第三位就是也是借口啊，但是你今天要需要的是一个破釜沉舟的精神啊，所以他特别讲到付代价啊，还有一个人是只是表面的跟随，并不是真心想跟随啊。有的人跟随耶稣可能有吃的有喝的啊，所以大家的动机不一样。你要了解读四福音当中，其实这些门徒啊。包括西门彼得雅各、约翰其实他们彼得其实还好，雅各、约翰就一个坐左边，一个坐右边嘛，对不对？哈，因为耶稣跟他们门徒讲了，以后我要得国，所以大家脑子里面想的都是要当官了，对不对？跟随这位耶稣真的，哎，真是前程大好啊，前程大好 所以大家想的都耶稣要做王了嘛，对不对？那么这个就是大家的动机呀，一开始都不是很健康 那么这一些的所谓的跟随耶稣这三个人一样的，这三个人都是不是真正想跟随耶稣，有不同的理由啊。你要付一点代价，吃苦的代价，不愿意啊。那么找很多的理由来推脱 那么所以主耶稣就用不同的话去告诉他们哈。所以在这个门徒的里头，我们看见路加福音14章。15跟20节啊，我们看路加，在路加福音第14章15节到20节是这个筵席啊，15到20节我们大家一同来读一下，请读。同席的人有一个人听见这话，就对耶稣说：“在神国里吃饭的有福了。”耶稣对他说：“一人摆设答筵席，请了许多客，到坐席的时候。”请来吧，样样都齐备了。众人异口同音推辞，头一个说：“又有一个人，我买了5对牛，要去试一试，请你准我吃了。”又有一个人说：“我才娶了妻，所以不能去。”好哦，三个人都有不同的借口啊。一个是生计大忌哈，他的名声大忌哈，就是买土地了啊；一个是买牛了那么还有家庭关系的。那后来是谁能够享受呢？那么就是在马太19章30节啊。那么我们先看这个路加这边21节啊后头的，其实这个主人呢。就告诉那些仆人说了：“你到城里面大街小巷，领那个贫穷的、残废的、瞎子的、瘸腿的来过来啊！”所以很多人就跑进来了，对不对？好，真正请的人不来，那是指犹太人。后来是不够资格的人请进来，他们愿意来啊，其实是指的这一群的外邦人。所以在后的要在前啊，严格的讲起来是指的。外邦人原来没有机会蒙恩的，但是呢，他们却到最后呢，反而先得了这个恩典这就是在这个经文当中
啊，一个非常重要的重点。所以在马太十九章第三十节，他就有一句话了啊，马太福音十九章三十节，他说：“然而有许多人在前的将要怎么样，在后啊，在后的要在前啊。”他这个是讲的那个福音呢、啊，原来是给犹太人的，结果呢，犹太人不领受啊，反而是那些没有资格的、没有被邀请的那些瘸腿的、瞎眼的啊，外邦人，他们蒙到了福音的恩典啊。所以福音是先给犹太人，犹太人不接受，福音就传到了外邦啊。好，那么这个三个拒绝参加筵席的，就代表以色列。后来这些贫穷的、残废的、瘸腿的，就代表外邦人啊。好，所以这个经文也告诉我们啊，天国来了没有？来了，完全来了没有？没有，因为犹太人并没有接受耶稣啊这个筵席啊。好，门徒的神学当中两大目的哈、啊。与他常同在，好叫他们明白耶稣的心意跟托付，而后可以得到传授他们他人啊。这就是门徒第一个，他能够有耶稣的同在，但是更重要的，将来去传递这个天国的信息，他要能够明白耶稣基督的啊这个启示的哈。那这是做天国门徒比较特殊的，那他跟拉比的门徒不一样啊。所以你看啊。拉比的门徒就是指的当时的神学院，犹太教的神学院啊，他们有人跟从拉比学习旧约的摩西律法，但是跟今天耶稣基督跟随耶稣的是大大不同的哈、啊。因为你做耶稣的门徒，你发现在四福音当中，耶稣常常跟他们在一起，带领他们，跟他们 fellowship 团契相交啊，那么他们也向耶稣来效忠啊，跟随耶稣。那么受差遣去传道，他们都可以学以致用，把天国的福音传到更远的地方啊！所以耶稣说他的门徒是他的朋友，约翰福音十五章十五节啊，不是主人跟仆人的关系，是朋友的关系啊，是朋友，但是也是仆人，因为要做耶稣所差他们做的事啊。好，那么我们看做门徒的第十六页，他需要有所谓的权柄的，我们叫做啊，赶鬼的权柄。所以当耶稣基督去差派的时候，看马太福音十章第一节，马太的福音第十章第一节，耶稣叫十二个门徒给他们权柄赶逐污鬼并医治各样的病症啊。所以这些的权能其实是旧约摩西跟以利亚所拥有的，但是今天他把这个权力呢，赶鬼啊，医病啊，啊这些的权力交给了这个门徒啊，所以门徒可以出去传天国的福音了啊。他们的使命好像旧约的先知，他们生活要依靠领受福音的人的供应。所以马太第十章里面哈、啊，来，我们先来看这个第十节啊。第十节啊，马太福音第十章，先看这个第九节第十节啊。他说：“腰带里不要带金银铜钱，行路不要带口袋，不要带两件褂子，也不要带鞋跟拐杖。工人得饮食是应该的啊，所以他要叫你去传道的时候，不是叫你不吃不喝啊，是要靠着那些领受他们所传的道的人来得到供应啊。所以他告诉你这个。”生活的费用啊，你不需要自己去带啊，是由那些人相信的人来供养啊。这好像旧约的祭司他们是不耕田的啊，旧约的以色列祭司是不耕田，他们是靠啊以色列各个这个所谓的奉献啊，是从献祭而来啊。所以在旧约的祭司里面，他们的奉献怎么来呢？啊，这个就非常有趣了哈。旧约的祭司的奉献到底怎么来啊？给你看一张表啊，好，看这张表啊。第一个，以色列人献燔祭的话，那个牛皮羊皮啊就扒掉归给祭司，所以祭司家里面牛皮羊皮很多的。第二个，素祭细面啊，面粉，哎，你要起来干嘛？
哦，上厕所，好好，慢走啊，慢走。好，哦 ，OK， 啊，没关系，慢慢来，慢慢来啊，啊，好，是是是是，得胜归来，得胜归来啊，啊，哎，哎，可以体谅，可以体谅。我在中国农村有的时候哇，上课上一半肚子痛，脚痛啊！你要知道在我河南老家，那没有自来水，所以哇，那个是年轻的时候哇哇，上课到一半就说各位唱诗歌啊啊，我去去就来啊，哦，跑厕所哇，痛到没办法，所以我能体会这个，我就想到这个。圣经讲到这个扫罗突然要追杀大卫，突然有天上厕所跑到山洞里，那个挺急的啊，啊，急的不简单，哎，我不是说他是扫罗啊，你不要误会啊。那么素祭的细面，当人家去奉献的时候，抓一把奉献给上帝，其他的留给祭司吃了，懂我意思吧？啊，所以祭司吃什么，就靠这些奉献来的。平安祭有摇胸举腿啊，摇的胸举的腿，右腿归给祭司吃了啊，光吃面粉不行的啊，这个不够力的，要吃点肉的，哎，无肉不欢，对不对？就像咱们一样，是吧？无肉不欢，有事吃点牛排啊。那么第三个，小老百姓献赎罪祭，祭司要在圣处把它吃掉，哇！所以旧约的祭司，你发现胃口不好还不行呢，还要随时保持好胃口啊，这个都有经文的啊。所以你们这也不是旧约，但是我告诉你，旧约就是这样，你就理解，很重要。98年我到温州去大培训啊，130个同工，他们几个教区啊，他不是三字的啊，他们叫做第三势力啊，跟三字又不一样。他们在讨论一个全职侍奉的同工要不要拿薪水，拿工资啊，国内叫工资，分成两派。啊，一派认为说还是像以前一样凭信心，对不对？另外有一边的同工认为应该要拿啊，因为国外的牧者都有教会的供应嘛啊，应该要拿。那两派争执不下，刚好我去他们教啊立位记五记，就特别讲到这些，后来他们才搞懂，原来旧约啊祭司的生活的供应是由以色列的奉献而来啊。所以啊，为什么说真理很重要？你如果不懂得这些真理，你就在那边两边吵来吵去，没什么意思的，懂我是吧？啊，为了这个事情，大家应该要安静下来，好好上上课，啊，学学圣经到底怎么教，啊，那是摩西五经里面的啊，第49页啊。那么啊，你看赎愆祭就是一般日常的过犯，比如说我欠你100块，我故意不还，有天圣灵感动我，我要还你啊。这个100块再加1/5的赔偿，就120了。旧约很实际的，那20就是你要赔偿，表示啊，当然可以，那按律法必须这样做。所以你晓得这个啊，谁啊？那个撒该啊，他不是说我讹诈了谁，归要给他多少？4倍，不是1/44倍哎。所以你看撒该的改变，他其实是超过了律法的什么要求的，懂我是吧？我讹诈了是归还4倍啊！哇，开玩笑 啊！可见他刮人家刮的有多肥啊，对不对？他都可以讲4倍了，你就知道，可见是很厉害的啊。好，所以你找不到祭司怎么办？民数记就啊，你找不到人怎么办？比如他走了，不知道在哪里，找不到了，没关系，旧约的祭司。啊，你就要找祭司，把这个钱给祭司，这是祭司的额外收入。意思就告诉以色列人，你不要因着找不到人而不去赔偿，懂我是吧？这个是不对的，你还是要赔偿，你还是要把你心中的亏欠把它解决掉。那祭司就代表这个人收了你的这个啊东西了啊。出俗投生的要归给祭司，民中出产的1/10归给祭司，农作物的啊啊，所以各位。你们去看的时候，哎，旧约的祭司，你看富不富有啊？很富有的，就是旧约不读，在那边吵，有什么好吵的？好好去读旧约吧。啊，这都是旧约里面，新约里面也讲啊。那善于管理教会的长老要加倍怎么样奉献？耶稣也说了嘛，啊，
牛，保罗说了，牛在场子上踹骨，你不要拢着它的口，对不对？啊，今天在教会当中侍奉，得到啊这个教会的生活上的资助，这是什么？应该的，懂不懂意思？你不要只是说教会的传道人要有信心，那教会的信徒就不要有信心啦。信心是大家来讲啊，啊，你不能这么说嘛，啊，这都是放属灵的口号啊，因为你是上帝的仆人，上帝养你啊。啊，莫名其妙，对不对？那上帝把责任交给你教会，是你教会不做 ，OK？ 是因为这个工作是教会要做的，啊，你今天说上帝养你，其实你是推却了你的责任，懂不懂我意思？啊，这就是不对嘛。所以我们为什么大陆的教导很重要？我就说嘛，你教的不全面，大家脑袋只是新约，新约这种经文又不是太多，是不是？啊，你旧约你好好读哦。所以那次一培训完。我不知道他们有这个问题，他们也不跟我讲，啊，等到第二年他又请我去，后来他们说啊，张牧师非常谢谢你上次教导，我们现在清楚了，所以今天在中国的啊温州教会基本工资都不错，啊不错，他们开始立下规矩了，神学院传道毕业的神学生啊，这个4000块、4500都有，他们好的资深的牧师一年10万块人民币。怎么样，还可以吧？嗯，是吗？对啊，就是教导嘛。所以我常常到中国大陆跟那些同工说，你不要为了那个省那个小钱不教导，你不教导你自己去摸圣经你摸不出来的，你懂我是吧？啊，好，慢慢来，得胜归来啊。啊，所以弟兄姐妹，你就了解到，所以我就常常劝教会的同工，特别这些同工啊，你不要怕请人家来教，对不对？你们自己吵了半天，你也没得到什么恩典，啊，你还惹人怨，别人还到时候挂你一个帽子，贪爱世界，很容易的嘛。但是我说，这个跟贪爱世界一点关系都没有，这是教会有教会的责任，传道人有传道人，大家都凭信心，你不可以这么偏颇的，是不是？啊，就像我们说，主啊，为什么我得救他不得救？常常有人问我们这样子哈，我跟他笑一笑。我说，请问你传福音的责任是谁的责任？我先问你了，你得救了，你看他不得救，你不要问上帝，你的责任就是把福音传给他。你今天还问上帝啊？我说，如果要问神的话，很简单，第一个传耶稣的降生就是天使，不是跟牧羊人传了吗？路加福音啊。我说，要是上帝用天使传更快，用我们又懒又笨，讲了个半天，别人还不愿意信，对不对？啊，但是今天神把大使命的责任交给了我们嘛，有些东西是不必祷告的。你今天吃饭要不要祷告？主啊，我今天要不要吃饭？不必吧。你只有感恩啊，这个你要祷告，谢饭嘛，是不是？今天传福音你不必祷告啊，那个是大使命啊，那是命令啊，你就是要去传啊。得时不得时都要传嘛，用诸般的智慧嘛，对不对？这是已经定下来的命令嘛，这是命令啊，你没有什么可以祷告，我可不可以不去啊？莫名其妙，所以有些基督徒祷告根本我看起来都是浪费时间，这种祷告会我都不参加的，我参加他干嘛？你就不懂得神的旨意，是不是？已经很清楚告诉你了，你还祷告什么？你只要清楚在我的能力范围，我要跟哪一类人去传福音，这个可以啊。所以很多的东西已经有定规了嘛，你就按着领受，你就去好好做就对了啊。其实传道人也不是要多少钱，对不对啊？只要他家里能顾到就可以了嘛。啊，所以在武汉有一个温州工商教会就很好，我跟你讲，啊，他们就是受过教导，所以我们在啊另外一个地方神学院有120-130个人，大概是50几个县市的同工做培训啊，大家来研讨这些教牧的治理问题，他们就非常好，他们自己做见证，啊，我们对传道人怎么样？啊，师母嫁进来怎么样？家里有老的要照养的啊，加多少钱？他就有一套做法，他们不怕。他们说我们要让传道人好好安心在教会侍奉，对不对？国内也不是便宜了，现在也不便宜啊，很贵啊，对不对？大家都知道，其实国内很多东西比美国还贵。哎，说句实在话啊，那这些传道人能够安心侍奉嘛？啊，这个就非常好哇！那听得大家啊都觉得他们很不简单啊，因为受过教导。所以我就说，常常我在国内，我就跟那些同工说，不要怕花这种小钱，请一个牧师去花不了你几毛钱，你们建堂都建几千万人民币
啊，你是不是可以好好整个教会两三年的训练计划？你都不做训练，盖教堂这么会盖，请个牧师说没钱。我说你不是本末倒置吗？本来还是小茅屋，大家也不争也不吵，现在你盖得这么漂亮，现在大家就要争做主席了，做长老了，做老大了，对不对？啊，肉体就出来了嘛。那你先盖外面的教会，你里面的要不要盖啊？你都忘了，要先盖灵宫嘛，是不是？灵宫盖好嘛，啊，教堂要盖没问题的嘛。所以我都跟他们讲智慧一点，建堂1000万，留100万做童工训练，你放心好了，你都做翻了，也花不了100万人民币。你就一次收，我建堂1000万，你就收1100，对不对？100万留下来做整个教会的训练计划，够不够做啊？100万，够了嘛？机票钱没有多少钱嘛，讲课费没有多少钱嘛，对不对？你可以请多少好的老师去教啊，是不是？那就脑袋不开窍，你知道吗？那搞不懂啊，没事说你什么时候顺道？我说对不起啊，我什么叫顺道？你讲清楚，哪里有顺道？啊，坐飞机有顺道的，我就跟航空公司说，你顺道把我拉过去。对啦，我这个就表示你对深圳神的功，你根本不愿付代价，你只想来顺道，我不跟你来顺道。我一个课我训练不出来童工，你别不要找我，对不对？你找我也没用，我要盖零工是一套的东西下来盖，你不愿意去接受一套，我给你打零工没有用的，对不对？你很多的观念不正确，我一个课讲完你可能都不能接受，下次你也不愿意请了，是不是？做国内就这样吧，他有他的传统观嘛，比如说他很接受活洗的，你跟他讲说没有活洗，怎么可以没有活洗呢？你看我们为主受苦吃了多少苦，我们就是活洗嘛，对不对？那没办法嘛，我不能够赞成你的活洗，不是说我不是说反对你，你没有受苦，你是受苦了，这是肯定的，对不对？但是不是在这里解释嘛，了解我意思吧？啊，所以你不愿意去好好的盖一个灵工，花点时间做一个计划，两年三年都是那个什么，我们英文叫 hit and run， 打带跑，打了一枪就跑了，下次什么时候再来不知道。我说我跟你讲，我也保证你啊，你的信徒啊永远也吃不到好东西，是不是？没有用的嘛，你训练不出厨师嘛，你怎么跟他烧好菜呢？很简单，你们为什么在神学院啊这么多课程给你，你现在第一年你还有你的想法，你到第三年你就知道了，原来很多想法都错的，是不是啊？你慢慢被调整了啊。刚开始你会说牧师为什么这么讲，老师怎么这么讲啊，所以你们其实也没闲着，下课精神更大，就讨论了。都是这样的嘛啊。但是经过一段时间以后，哦，你终于明白了，是吧？这个屋子就盖好了，灵工盖好，花时间花代价啊。所以我也跟你们讲，国内不是说经费没有，现在国内经费也很够，哎，很奇怪，就是喜欢老喜欢盖堂，就他这个不花钱的原因在哪儿？哎，他花钱的话，盖教堂的话，有时是这个东西。但你这培训的话，感觉好像花钱了，然后果效又不大。对。然后他们以前的那种老一代的那种观念，因为以前都是，现在都是年轻人，都是管钱的，都是老一辈的这些人。对。以前我们过来从来我花木当牧师也没有那么多钱，请个老师花那么多钱，好像是不值。是啊，以前出去是走路啊，这个打公车，现在有动车了，你要不要坐啊？是不是？他们就不坐，你神学生，你去学校的话，你就不有动车，你不坐，不能坐，然后你得坐那个传统的那个公交车，绿皮车。绿皮车，因为以前牧师就是那么过来的，你也得就得这么过，所以这就是问题啦。人家现在都用手机了，你自己不用啊？现在为什么我说国内有三代同工的冲突啊？我们都去。会买个投影仪都得讨论个好几年。是啊，是这样的。是啊，我们美国也一样啊，啊，一个投影机就可以讨论到两年，对不对？到最后你看到现在全教会都接了，是不是？啊。啊，对啊，都是这样。所以你现在就你回过头来讲，你看耶稣跟那些文士们讲什么？你就是要把你府库的新的旧的都要怎么样掏出来付代价，对不对？
所以我们在路加福音看到耶稣去医治那个三十八年那个啊驼背的被鬼附的妇女啊，是不是啊？医治好了以后最反对的是谁啊？管会堂的那一个，管会堂的说平常怎么不医啊，安息日怎么可以医啊，对不对？所以我告诉你，鬼其实好赶，人的这个很难改，赶鬼还快一点。你们赶过鬼吧？没有。嗯，我赶过鬼啊，赶了三次啊。赶当然赶出去啊，不赶出去还不可试探主你的神啊。赶鬼很简单，姐妹们都可以，又不叫你啊，不是这样的，奉耶稣的名赶就行了吗？又对不对？所以有的人对赶鬼也错误嘛。当然也有很难赶的鬼，很难赶的鬼就是禁食祷告嘛。啊，我其实赶过四次，还不是三次，有一次是突然性的，突然找我，他说他听到声音，从中国大陆来一个 大妈，我以为是幻听啊，后来一听，哎，好，当场就赶。他说哦，走了。我说哦，好，阿们回家，结束了，就没什么嘛。其实赶鬼啊，赶鬼比读神学院还容易，改变你们这里面的东西啊。要先把你们那个掏出来，再回到圣经里头好好跟你讲，你才能够重新装进去，懂不懂我意思啊？是你的心思意念的改变，这个可不是一堂课可以结束的了，你有你的传统观，是是要翻新，是不是？翻新不容易的，你会抗拒的，因为你已经很习惯某一种答案的时候，你很容易去抗拒。所以这就是耶稣在地上传道，你看到他的阻力，其实耶稣最大的阻力就是宗教阶级人士嘛，对不对？其实不一定是小老百姓嘛，小老百姓很单纯的啊。这也就是问题说，我们今天要在教会里面做一些的啊翻新的时候，其实阻力最大的是谁？就跟我们弟兄讲的嘛，是吧？就是也不是叫老顽固，他的成长的背景是这样，就是因为他成长背景很苦，也没有什么训练啊。那个年代当然我们是尊重他们的，没问题的。但是今天你不可以说我不训练了，因为今天中国开放到这个地步，很多机会嘛，是不是？你没有机会，你这个是上帝明白的。今天有机会了，结果你又跟不上，那就不对了，是不是？国内神学院有多少啊？啊，现在国内最大的负担就是每一个教会都想开个神学院，啊，是不是？也有很多啊，特别是长江以南，问题是老师找不到啊，老师不好找啊。好，所以我们看好今天弥赛亚的权柄一样的，这些人耶稣去把他们啊差派出去去传道的时候啊，这些人就会经历到啊这个弥赛亚的这个权柄哈。在这个路加福音，我们看第九章啊，来看一下这些人他们去传道的时候呢，啊，我们看九章，第三节第四节啊，路加福音第九章第三节第四节，对他们说，行路的时候不要带拐杖和口袋，不要带食物和银子，也不要带两件褂子，无论去哪一家就住在那里，啊，也从那里起行，凡不接待你们的，离开那个城的时候，把脚上的尘土跺下去啊。这个脚上的尘土跺下去是一种犹太人的习惯。因为他们走撒玛利亚道路的时候啊，犹太人是不走撒玛利亚的啊，所以除非迫不得已啊，一般都是下到耶利哥，过约旦河，从约旦河的东边啊往北边走到加利利，因为他们认为撒玛利亚不洁净啊。如果你要走撒玛利亚回到耶路撒冷，你进圣殿的时候，尘土要踏一踏，表示尘土不能带到圣洁的圣殿里，这是他的一个习俗啊，意思就是这些是不洁净的。所以他说，假如今天这些人不接受你的所传的这个道，那么你离开的时候就把脚上的尘土跺下去啊，见证他们的不是啊，意思就是他们其实是不能够蒙恩得救的啊。好，那么我们看啊，这个就是当有人去拒绝天国福音的时候，你就要如此做了。他们的权柄跟旧约的君王的权利差不多，跟大卫
又好像大卫宝座的君主，像大卫、所罗门、约西亚同类啊，所以他们秉承旧约时代神国中保的权利啊，努力的将天国的福音传开啊。所以路加福音第九章第六节啊，他就说了，门徒出去走遍各乡宣传福音，到处来治病啊，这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差派啊。好，那么但是门徒，耶稣却吩咐，这个吩咐哈，马太福音十章第五节到第六节哈，吩咐就是差派，差遣他们，只要往以色列人的地方去。好，这个地方我们就来解释一下了哈，在马太福音第五章，第十章第五节第六节，你看耶稣刚开始去差遣的时候，差派这十二个人差遣，说外邦人的路你们不要走，撒玛利亚的城你不要进，先到啊以色列家迷失了羊那里去。好，所以耶稣的传道的次序是先把福音传给什么？以色列人啊。那么在这地方要解释，因为犹太人如果接受耶稣基督的福音的话，天国就直接建立了，借着这个悔改的以色列的群体，那么就可以把福音传给外邦人啊。因为耶稣的来临其实也是要让万国得救的，大家不要忘了旧约就是如此哈啊。创世纪十二章第三节，大家一同来看，因为神跟亚伯拉罕的这个福音的应许不是只是给以色列人的啊，因为神跟亚伯拉罕讲得很清楚，他说啊万族的人要怎么样因你得福。所以在旧约当中，上帝这个应许就是万国万民的人都要借着亚伯拉罕的后裔大卫的子孙耶稣蒙福的啊，创世纪十二章第三节。但是在这个次序上是先拣选以色列人，所以以色列人要先蒙到福音的好处啊。所以在整个的四福音的当中，你会看到一个次序，其实保罗去传道的时候一开始也是这个次序，他先把福音传到会堂，对不对啊？保罗第一次旅行布道很多的时候在会堂传道啊，但是在会堂传耶稣的时候就会遭受逼迫啊。比如说他到了啊，这个帖撒罗尼迦啊，也是在会堂里面传道，一连三个主日啊，他去传，接着他被逼迫啊，所以到了耶稣的家里去传道啊。好，那么我们看这个的使命跟教会的大使命好像是矛盾的哈，因为一开始各位去读的时候，耶稣说了，你们先不要到外邦，到以色列人家去，好像跟大使命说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对不对啊？这个有点不一样啊。那么这两个其实不是不一样啊，其实都是一样的，因为先给神的选民以色列人，以色列人不接受啊，所以就给了外邦人啊。所以这个外邦人得到福音的好处是因为犹太人的拒绝，哪里有讲了？请翻到罗马书十一章来看。所以这个是读旧约当中啊，跟新约啊福音的这个次序，并不是说把犹太人忘了，没有的，是因为他们拒绝耶稣哈。十一章第十一节，我且说犹太人失脚是要叫他们跌倒吗？啊，他说不是的，反倒因为犹太人的过失，就是不信耶稣了啊，是基督的这个福音呢，救恩临到了什么外邦人啊？这边为了要激动犹太人的发愤啊，这边少了两个字啊，可以加为了啊，这样的一个次序到最后也是来激动犹太人要努力的接受这个福音的信仰啊。所以这个是变成一个，在保罗在罗马书已经讲得很清楚，那福音不是不传给犹太人，是犹太人失脚，失脚就是什么啊？就是啊，他们没有去接受耶稣是他们的弥赛亚的这个福音啊，就是失脚啊，我们讲走眼了，懂我是吧？本来是个宝来了，居然不接受这个宝，我们叫走眼啊啊。那么结果呢，这个福音的好处就临到了外邦啊。因为在神的这个旧约的当中啊，福音是先给神的选民的啊，就是啊以色列人、犹太人。你看约翰福音四章二十二节，约翰福音四章二十二节，他说，你注意看这个撒玛利亚妇人说什么，他说你们所拜的
你们不知道，我们所拜啊。耶稣就回答他了啊。先从二十一节看，耶稣说：“妇人，你要信我，时候到了啊，将到，你们拜父也不在这山上，也不在耶路撒冷啊。”所以耶稣跟他讲一个更重要的，不是地区的问题。人都是很喜欢分，我的教堂比较属灵，他的教堂不属灵。耶稣在我这里，耶稣在那边啊，就不强啊，莫名其妙啊，对不对？只要是信耶稣，都是一样的啊。更重要的是，你要知道心灵诚实来敬拜他啊。所以主耶稣回答说：“你们所拜的啊，耶稣就回答妇人就说了哈。”不在这里，也不在山上，也不在耶路撒冷。你们所拜的，你们不知道；我们所拜的，我们知道。因为救恩是从什么？犹太人出来的啊！所以不要忘了，救恩虽然我们是外邦人蒙恩，救恩还是从犹太人出来的。因为耶稣是犹太人嘛，是不是？很简单啊！救恩还是从亚伯拉罕的应许出来的啊！所以这个就是一开始就讲得很清楚啊，是先给神的选民的啊，只是犹太人。他不接受。罗马书第一章十六节，在罗马书第一章十六节，我不以福音为耻，福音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先是什么？哎，犹太人，后是希利尼人、希腊人啊，所以他有一个次序。所以犹太人是直接承受福音的好处的啊，这是基于上帝跟亚伯拉罕立约的缘故啊，因为亚伯拉罕、以撒、雅各是以色列的列祖。啊，上帝的这个福音的好处其实是先给了亚伯拉罕，然后再传到啊以撒、雅各啊。只是犹太人啊不愿意去接受啊耶稣基督这个福音啊，所以就转到外邦人哈、啊。犹太人只是神使全地是蒙福的一个器皿，所以要使人蒙恩得救啊，他要先蒙到恩典啊，所以应该是犹太人要先得着，可惜没有得着啊。好，那么这边没有什么问题了啊。来，我们看十二个门徒是一个特选的，他们是在耶稣的众人的当中，跟随耶稣的人当中，经过耶稣祷告以后才选出来的。他们拥有旧约中保的权柄，将天国的福音传给百姓啊。他们有神赐给的独特的权能，证明他们的特殊的身份、使命跟信息。并不是人人都是耶稣特选的门徒，可是人人可以做耶稣的门徒啊。所谓这十二个门徒，当然我们知道犹大啊是被啊是不得救的啊。约翰福音讲了，起初他就不相信耶稣的啊，已经讲得很清楚。嗯，啊对啊，我刚刚就想问你们了，你们答案回答。他的问题是说，约翰福音讲起初耶稣就知道犹大不相信他，那为什么耶稣祷告完又选了犹大做使徒、做门徒，十二个门徒？嗯，你们想想看。嗯，这是神学问题啊。这种讲法非常危险。犹大福音书是第五个所谓的福音书，他这里面就讲啊，意思就跟你当然你没那个意思了，我懂了哈。但是一般人说犹大福音书讲什么？如果没有犹大出卖耶稣，人类今天得不到福音，所以犹大还干了一件好事，意思就是像释迦牟尼一样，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但是这些东西的话，你不能假设去。我们说，就是，比如说，哎，中国要不是共产党执政的话，会怎么样？我们去假设去讨论这个问题。对。但是其实那个不必要假设，因为你不可能，它是历史的必然性是摆在这里的，你不能说假设这个样子。哎，我要是假设我要是女孩子的话会怎么样？没必要去谈这个东西，因为你一谈的话，谈也没用。对。所以你讲的这个事实就是如此啊！不要在反面的当中。去讲这个啊，就正反合嘛，我跟你们讲过了，对不对啊、哦？好，但是总有信徒还是要问我们啦、啊。那为什么十二个门徒中选了一个出卖他的耶稣呢？有什么神学上的可以解释的理由？因为他不是整夜祷告吗？
那现在再来一个神学问题啦，他既然整夜祷告，耶稣是神的儿子，他按照道理应该无所不知啊。约翰福音讲了，他起初就知道了。嗯，对啊，很清楚啊。啊？知道啊，但不能按你的思维去那个聪明智慧来去衡量神的智慧啊，这本身是对的嘛。嗯。嗯，这是常常我讲的，你现在又回过来讲了啊。对啊，这怎么也得学嘛，按套套出来。啊？那你要知道的话，他死的之前还那个说跟神祷告说，把这个如果可能的话，这个杯要挪去，他不要喝，他或者是说，哎他不还是最后？那是从人性的角度看了啊。好 ，OK， 啊，这就是我们要。有以前有一个人讲到就讲啊，讲犹大，意思就是没有犹大也不会耶稣钉十字架啊，所以我们少不了犹大这种角色啊。其实这种讲法都非常危险的，其实你没有犹大，上帝还是会让耶稣钉十字架，对不对？上帝钉耶稣十字架不是犹大的关系，是因为当耶稣，约翰福音讲了，因为耶稣说我与父原为一，约翰福音第十章就讲了，所以犹太人就说你亵渎神了嘛，对不对？要打死他。犹太人去打死耶稣，是不是因为你犹大去告密？那个不是主因，懂不懂我的意思？那只是刚好有这个机会了啊，去报告了。但是如果犹太人不想抓耶稣的话，你去报告他会不会抓？也不会抓嘛。所以那个主角不是犹大嘛，懂不懂我的意思？主角是耶稣自己说：“我与神为一，原为一。”所以他们就认为耶稣说健忘的话了，啊，如果这样的话，按旧约是要把他打死的，对不对？啊，是主要是耶稣说我与父原为一，啊，这个约翰福音第十章，啊，里面就讲的，所以其实他们恨耶稣是这个理由，是一个啊属灵的理由啊，并不是你犹大去告密，就算你犹大不告密，说良心话，他们要抓耶稣也是很容易的，对不对？啊，那犹太人。啊，法利赛人到处都是，也不可能说抓不到你耶稣嘛，懂不懂哈？所以用那个理由就很牵强，而且完全不对。我们说耶稣哈，嗯，好问题啊。登山宝训来看一些经文，我当然提问题，我要解答问题，对不对？我先让你们脑袋想一想，是吧？因为你去将来做传道人，你就不能讲说，哎呀，耶稣啊，从某一种角度看，也需要有一位犹大。啊，这样讲的话就偏了，你懂我是吧？那信徒们一听，嗯，那我在教会当中我做点坏事儿也是有需要我这样做，因为我如果不坏的话，怎么能够显示出你们的圣洁？这就是罗马书讲的嘛。关键是有这样的效力，当然有啊，有啊，那是败子啊，他不是，他说我虽然是败子，但是我也有败子的功能啊，因为我败子才显示出你是麦子。对不对？他说我还有我的价值嘞，我的价值是显示出你的价值。这个耶稣不是讲了吗？神的意本是好的，虽然你们当初是要害我。啊，那是不是也可以把这两节地方给套起来？嗯，还不是最好，那个都是很属灵的，但是不属灵的人听到这个答案他不接受。啊，来，我们先看罗马书啊，我来跟你们讲。这个就是逻辑观一章二十四节啊，其实啊，对不起，第三章来第六节啊，第五节，我照着人的常话说，就是大家都脑袋会想的啊，这种逻辑观，我的不义能够显出神的义来，我们怎么可以怎么说呢？哎。上帝啊，你得谢谢我，你的荣耀是因为我的不义才显示出你的荣耀，所以你还得谢谢我，哎，没有我们这一群罪人怎么能够显示出你十字架的光芒啊？有没有人这样想啊？也会有啊，啊，那就是谬论了嘛，对不对？啊，其实希伯来书讲了，他是神永远荣耀的光辉，有你跟没你，光辉不会衰减。对，答案在这里了。你今天全世界一个人不信上帝，他也是永远荣耀的光辉，跟你信他跟不信一点关系都没有，懂我是吧？啊，所以保罗当时用人类的逻辑观，
他说断乎不是，第六节，哇，这文绉绉的啊。若是这样，神怎么能够审判这个世界呢？如果神的真理真实就是真理，如果神的 真理因我的虚谎越发显出他的荣耀，为什么我还要受审判，好像罪人呢？倒过来讲，应该上帝你要谢谢我嘛，对不对啊？第八节，为什么不说我们，其实最后就是我们作恶可以成善啊，这些人的答案就是逻辑观，因为我很坏，所以显示出你的好，这样的话你还得谢谢我。他说这种的讲法是毁谤我们的人说的，我们有这种话啊，说这种话的是定罪是怎么样应当的。好，从这个逻辑观你就知道耶稣基督定十字架跟犹大说良心话没有绝对的关系啊，是间接的关系是有的，主导的关系是完全没有的。不是因为他出卖了耶稣，耶稣就活该倒霉了，他不是主角，懂不懂？我是一定要先搞清楚这一点。因为他们恨耶稣是因为他说我与神原为一嘛，约翰福音讲得很清楚，这是其中一个理由了啊，主要的是这个啊，因为他要抓耶稣，所以你看耶稣去大祭司那边去啊，大家很难定他的罪，他们就用见证人啊，用耶稣所说的话，其中有一个耶稣就说了，你们拆毁这个日，我三日再要把它建立起来，有没有啊？用这个来控告耶稣，其实意思就是用啊说简忘的话来控告他啊，是这个意思啊。所以事实上他们抓耶稣想要杀耶稣，其实理由都很牵强的，并不是你今天犹大去告他他就会啊好像就会被杀掉。犹太人也啊。啊，不，犹太人他要去定一个人的罪的话也需要有见证人的，旧约有教导，因为你要控告一个人需要两三个什么见证人才可以的，对不对？他今天有这么大的一件事情要控告耶稣，而且犹太人没有生杀大权的，拉比啊，法利赛人没有，他必须要给啊给官府，对不对啊？当时的罗马官才可以去杀耶稣的啊。所以那个比拉多不是说我查不出他有罪吗？但是底下的犹太人不是说定死他定死他吗？啊，这个就是问题就来了，你懂我是吧？是犹太人要定死耶稣的，也不是，其实也不是比拉多，比拉多已经讲得很清楚，而且啊，他说这个事不归我啊，用水去洗手啊，是做这样的一个罪恶的事情是你们要做的，因为他们当时有一个规矩啊，要释放一个犯人啊，那按照道理应该放耶稣嘛。因为耶稣本身他说无罪嘛，所以我们回到这里去看的时候，我为什么要讲这一段啊？这就是我们有的时候在工厂上看到有些人讲道的时候好像有点不太正确，而且是偏离真理，好像耶稣没有犹大就不会有福音，这莫名其妙啊，对不对啊？那犹大的角色是什么呢？那问题又来了，反过来我讲这句话，好，请看马太第五章。当然我们要去解释啊。那么因为在耶稣的教导的当中，四十四节我们大家一同来看，他说我告诉你们要爱你们的什么仇敌，为那逼迫你们的怎么样祷告。好，主耶稣基督自己讲律法的最高峰，爱人如己，这个人不只是你的弟兄，还是包括你的仇敌啊、哦！好了，翻到马太第二十六章，请看第五十节。你在耶稣对犹大的这一句经文当中，你已经找到答案了。马太第二十六章第五十节，找到没有？啊，请读了。耶稣对犹大第一句话说的是什么？如果按照你会怎么说？叛徒，好大的狗胆，枪毙你啊，对不对？啊，我现在差派天使灭了你的命，灭了你的九族啊！啊，对，烧死他，还要烧成灰，
哦，那烧成灰要高过差不多要1100度啊，1200度啊，热度啊，啊，高高高的这个热度啊。但是你看，耶稣在这个时刻，犹大来找他，他其实知不知道？他知道。啊，他说朋友，好，从这句话里面，好，答案来了。不只是这句话，耶稣在十字架上第一句话，父啊，赦免他们，他们做的。他们哪里不知道？知道啊，已经很清楚啊。所以这个不知道是另一种解释，懂吗？他们要把耶稣钉十字架，哪里不知道啊？一个人那么大的一个人钉死在十字架上，他们干些什么事？他们不知道吗？旁边还有两个强盗啊，三个人呢、啊，对不对？哪里会不知道？但是他们却不明白，耶稣基督钉十字架其实是天父的旨意，这个是他们真的不知道的。但是耶稣后面是什么？父啊，赦免他们。好，这些的经文它到底最终的目的，当耶稣最后一句话两个字成了，不得了的。我们说耶稣去关爱那一些有需要的人啊，什么血肉的妇人啊，妓女啊，税吏撒该啊，这个我们都可以理解，对不对？啊，社会边缘人，这个路加福音就是社会边缘人。社会边缘人就是不被社会接纳的，对不对啊？我们说那种比较被人家排斥在外的啊，耶稣来接纳他们。但是还有一类的人，就是作恶的人。结果耶稣在作恶的人这个部分，他表现的是不是律法的最高峰，还接纳他？他说朋友，对不对？他叫他是朋友，把他钉死在十字架上的这一群底下的人。他说父啊，赦免他们。他 最终这两个很重要的重点，他显示了一个律法的成全。因为律法的最高峰在登山宝训讲的时候啊，这个部分我们登山宝训我们就不讲了，懂我吗？我已经告诉你了，当耶稣自己去教导律法的时候，请问你他有没有自己成全律法？有。律法的成全不只是守那些律法的规条，更重要是在啊，这个就是旧约的神学背景了。哎呀，你们要学的太多，头都痛了。哎，从创世纪第四章，该隐跟亚伯这两个人名都知道吧？他所表现的一个被神接纳，一个不被神接纳。我告诉你，从创世纪第四章就已经告诉你，一个是。啊，这个叫表象的敬拜，表面不过是假的，敬拜观 是表象的，这个是真敬拜，心灵的敬拜。现在这个是旧约神学里面要讨论的，很重要，很多人没搞清楚，以为旧约只是行礼如仪献祭就好，对不对？完全错。其实整个圣经，当我们先看耶稣最后这一句话，其实我讲的真理啊，但是我没有讲心灵，记得吧？耶稣不是跟啊撒玛利亚妇人说，父要寻找这样的人去敬拜他，就是用心灵跟真理，对不对？好，我现在讲心灵，其实这是旧约的神学一个大路线。所以我一开始我就跟大家讲，你旧约不熟，解释都不要解释了。心灵，我请问你怎么解释？啊，就是用心嘛，是这样解释吗？诚实就是真理嘛，就是只信耶稣。那心灵是什么呢？现在来解释了。耶稣讲两个重点，其实心灵比那个真理两个是同等重要的。在旧约耶稣还没有来，但是他讲到一个心灵，因为创世纪第四章已经开始告诉你真敬拜假敬拜，有没有？两个都献祭嘛，啊，他已经开工告诉你了，这是第一个。辛苦啊，啊，这是真哈欠，啊，没关系啊，我们上课轻松点啊，啊，不然大家要睡觉了，对不对？律法颁下来的时候，不是有很多献祭礼仪吗？对不对？五祭吗？是不是？犹太人就开始去献祭了。但是到了以赛亚书的时候，上帝就跟以色列人说了，啊，你们献再多的祭，第一章。他说：“你们现在做的祭我不要了。”有没有看到？
好，那么这就是在律法的当中，犹太人其实从颁下的律法就以为是表面的敬拜，我只要时候到了我献燔祭，时候到了我牛羊牵来了啊，就 OK 了，对不对？反正上帝啊，我东西带来了，对不对？你可以接纳我了哈。但是其实以赛亚书第一章，它以主前第八世纪啊，请大家翻到以赛亚书第一章来看一看，这个部分要连到耶稣基督的那个宣告啊。其实我不知道会不会讲得太深了啊，不深，好，可以不深我就啊，好，没关系啊，出去都明白最重要。你注意看啊，第十五节，这也跟我们有关系的一章。他说你们举手祷告，我必遮眼不看，就是你们多多的祈祷，我必不听，你们的手都满了什么？撒旦的血。所以十六节说，你们要洗濯自洁，从我眼前除掉你们的恶行。好，现在问题就来了，献祭献了没有？献了。献了。但是他的生活怎么样？他的生活行为跟他所跟所献的祭完全不平衡，懂我是吧？他的生活是作恶的，所以事实上他的献祭是表面的献祭，并不是真敬拜。一个真敬拜的一个神的儿女，他在生活上也会产生不一样的生活，懂我是吧？啊，所以以赛亚书第八章，这是主前第八世纪了，啊，第八 BC， 主前第八世纪，接着。再来就是你们最熟的经文，会背了吧？世人啊，神向你要的是什么？岂不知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与神同行。好，主前第八世纪最后一个先知弥迦发出了一个石破天惊的信息，不是因为你们把牛羊带来，上帝就无条件接纳。就像该隐，他也把祭物带去了，可是神说我不接纳，对不对？因为你是表面的敬拜啊。这是主前第八世纪哦，啊，啊，这个都是主前第八世纪啊 ，B.C. 的两大先知。主前第七世纪。你们也知道的，哈巴谷一人变阴性怎么样？一人阴性怎么样？得生。这个生不是得永生的意思，是一个一人，你今天相信愿意遵行上帝的话，在任何的环境里神都会祝福你在地上的生活。在旧约这个得生是指的成圣的祝福，懂不懂回事啊？好，弥迦书以赛亚书所宣告的是从以色列人只知道献祭却不知道真正的用心灵来敬拜他来讲的。而哈巴谷书从另一个角度，一个铜板的两面，哈巴谷书是从一个义人真心的遵行上帝的话语，就是真敬拜，那么他以后会得到上帝的什么祝福，地上的祝福，懂我是吧？所以主前第八世纪跟主前第七世纪都是讲到所谓的心灵诚实的敬拜，听懂了没有？只是铜板的两面，脑袋转过来没有？啊，还没有哈，没关系啊，没有是正常啊，所以没有的话就需要我解释啊。主前第八世纪告诉你什么叫做真敬拜，你一个真敬拜的人不是礼物带来，跟你的生活的实际差距很大，所以他告诉你，你一个真敬拜的一个旧约上帝的儿女，你除了遵守上帝的规条，这是表面的，更重要是你的内里的跟上帝的关系是非常的紧密的，懂我知道，表现的就在你的生活当中有属灵的实际。我告诉你，这是我们今天教会的大问题哦。礼拜一到礼拜五简直就不像一个基督徒，礼拜五晚上开始团契转台了，变成基督徒了。礼拜天呢，早上敬拜还不错，下午又转台了啊，开始去打麻将了，又开始了，懂我是吧？
啊，这是今天教会最大为什么？所以我们说成圣常常出问题，但是在旧约这个问题就出现的。犹太人不是没有献祭，主前第八世纪，我告诉你是以色列人南北国是最兴盛的时代，国富民强啊，不缺钞票的，不缺钱的，啊，大家是因为你们旧约背景不熟，啊，所以你们不太清楚。那当时是国富民强，所以大家献祭都很踊跃的，懂我是吧？不是不踊跃哦，但是上帝托以赛亚讲了一句话：你们今天按着旧约的律法的献祭礼仪，你们都做到，献的很多，但是上帝说我不要了，因为那个是表面的，就跟甘饮带祭物来。那么你今天应该要怎么样啊？要把那些生活的恶行除掉，对不对？这个才是一个真敬拜，表示你的对上帝的敬拜跟你的生活是对称的。哪里有讲？以弗所书第四章第一节，你们既然蒙这个恩，我们要与所蒙的恩怎么样？答对了，新旧约都讲的，不要以为只有新约保罗书信才讲。那么等到主前第七世纪的时候，他开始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了。这个角度是什么？一个真敬拜的人，一个义人，愿意遵行上帝话语的人，你今天得到的是地上的赐福。诗篇第一篇就讲了，那昼夜思想耶和华律法的人，这人怎么样？对了，波阿斯不是恩待寡妇吗？恩待路德啊，是不是？啊，上帝也祝福波阿斯嘛，成为大卫的先祖嘛，成为耶稣的先祖，是不是？啊，所以他是从另一种角度看。好，这是一个铜板的两面，一个是告诉你什么叫真敬拜，你的生活跟你的敬拜跟上帝的关系是一样的，对称的。那么这边是讲的，你如果是一个真敬拜的话，今天愿意遵循上帝的话，那今天在任何的环境里头，就像波阿斯，请问你波阿斯的时代是什么时代啊？对，扩大的讲，士师时期，是一个偶像崇拜的时期，对不对？但是波阿斯愿意遵循神的道，神的话，律法，对不对啊？所以上帝就怎么样祝福他。搞清楚了哈，一直延续到啊以斯拉的时代，就讲得很清楚。到了耶稣，直接就把这个东西整个用一节经文讲出来了。不要小看这些经文背后都有非常深的旧约的背景，最大的源头其实从创世纪第四章就开讲了。好了，我们谈到现在你就知道了，为什么今天我们看到教会的问题这么多，礼拜一到礼拜五就不像个基督徒的样子，对不对啊？一不小心啊，礼拜天倒是挺好的哈，对不对？规规矩矩的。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讲到基督徒啊，你不是只是礼拜天做基督徒，你是平常你除了敬拜上帝，礼拜天我们应该敬拜以外，你平常礼拜一到礼拜五的生活是不是也是一种敬拜观了？也是的嘛，对不对？更重要是在生活中你要活出上帝的信实嘛，是不是啊？所以耶稣基督跟犹大的这一句朋友的关系的时候很厉害的，因为当耶稣去教导我们要爱仇敌的时候，请问你耶稣做到没有？他做到了，借着这句话，他不只是对一个出卖他的一个门徒，耶稣还差派他去传道吧，有没有啊？还差派他工作，他是管账的嘛，是不是啊？是管钱的嘛。所以你就了解啊，当耶稣基督说朋友的时候，其实主耶稣基督是一个真正的完成律法的所有的要求的，他不只是爱那个可爱的，他也爱那个他的仇敌，他也爱那些钉死他的人，为他们来祷告赦免，有没有看到？所以当我们去读登山宝训的时候，说话的这位上帝耶稣啊，其实就是耶稣，律法就是他颁的，最后谁来成就啊？神自己来成就，清楚了吧？神自己颁的，神自己来成就，最后把一切的好处加给凡信的人，懂不懂文生？我们做不到，耶稣为我们做到，不只救我们，并且耶稣成全了律法，把律法的义都放在我们的身上，这就是伟大的福音。听清楚了哈，
啊，所以我们今天在耶稣基督里头其实是一个非常蒙恩的人啊。所以大家慢慢你就了解，我一开始就说了，读圣经不要是嗨，我们读四福音就四福音，我跟你讲，四福音它关乎到旧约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四福音是旧约的完结篇，它把整个旧约以色列的败坏跟上帝要带进来的啊福音，它全部在四福音界的耶稣基督表达出来，懂不懂？所以读四福音并不是像大家想象的只是读耶稣的生平，它背后其实有非常深的这些旧约的背景，懂不懂？你才会读得懂，否则你登山宝训也看不懂。这就是我就跟大家讲，你们就了解哈。那这个是很重要的路线啊，我用最简单的方法跟你们去讲。好，到目前有没有什么问题？所以犹大被耶稣基督整夜祷告拣选，其实啊，并不代表他拣选了他就会得救。请问你，犹太人有没有被耶和华上帝拣选？有。那是不是所有的被拣选犹太人都会蒙恩啊？没有啊。哎，对吗？他说不是后面说都要得救吗？全以色列全家都要得救。那个全家是指的有一部分的有以色列人会得救，等于是代表了以色列这个民族会得救了。我们今天中国人也会得救的，已经得救了，这么多人，但是不是所有的中国人。是指信耶稣的犹太人。对，那不信的还是不能得救吗？你把预定论又 插进来了，对不对？好，今天晚上你们想想，明天两点半继续开始啊，这个锅还热的，明天还可以继续。很好啊，我们一同祷告啊，明天再讲，现在时间到了啊，做个祷告啊。